观众朋友午安，欢迎收看1300 iNews 午报，我是范英华。刚刚看到的短片，你一定会想说，这样子是什么？这是配音吗？没有错哦。看电影的时候呢，像是刚刚这个很细腻的脚步声，还是说很狂冒的这个用跑步的一个脚步，或者是呢，你真的拉门声，甚至这个万马奔腾的声音，你知道人都可以把它配出来。而这幕后的工程呢，叫做拟音师。我们今天呢，节目现场就请来了超过了40年资历的胡定一老师，他是台湾的硕果仅存的专职的拟音师，任何道具呢到他手上活灵活现，都可以变化出任何电影里面你需要的声音。好，今年的金马奖呢，更把年度台湾杰出的电影工作者呢颁给了胡师傅，也肯定了他对台湾电影的付出跟贡献，帮电影呢配了一辈子的音效，现在他变成主角了。我们今天也同样请来了台湾的导演王婉柔，他拍的纪录片《拟音》里面呢，就以胡老师当做主角，探索呢这个声音的后置啊，包括了配音、配乐、混音，这个流程是什么？历史的发展又是如何呢？从录音室可以看到整个台湾电影的辉煌跟没落。好，赶快来邀请到的就是拟音师胡定一，胡老师你好。你好。好，另外一位呢是导演王婉柔，导演你好。大家好。好，我们说到了第54届的这个金马奖啊，这个胡老师非常厉害啊，特别颁发了一个奖。那么拟音纪录片的导演呢，王婉柔也是非常厉害，以胡老师当成主角嘛，我们拍了这个纪录片啊。首先要来问一下这个胡师傅啊，恭喜您呢得到了这一次的这个金马奖啊。那么40年来的确不是一个很短的日子哦，这次获奖的一个心情呢，可不可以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？说实在，这一次我也觉得很意外。其实我想，因为离开中影之后，我想大概，你想要在金马奖要入围，应该都是很难的。完全没有想到说这一次会提名我为这个年度杰出工作者，所以要谢谢评审。所以谢谢之外，还有一点点意外的成分在里面。对。可是40年呢，真的是蛮久的一个时间。好，超过40年的一个时间呢，胡师傅他参与过这个外界说上百部啊，500多部，其实已经将近有1000部了，对不对？只是胡师傅稍微比较谦虚一些些。那么回想一下，第一部呢其实是八百壮士。好，很多年轻一辈的都说八百壮士到底是什么？其实呢，这个八百壮士我们待会会带你来看看。那么另外呢，入围了4次的金马奖啊，到底这其中40年的一个时间，有没有哪一个音效可能是你觉得说哇，我怎么揣摩都弄不出来，我找了好多的工具，怎么弄都弄不出来，哪一个音效是最困难的呢？其实音效都台湾的拍片的类型都差不多。其实没有真的很困难的东西让你说会做不出来，因为电影它拍出来的话，你其实怎么样想，你要想办法把它做出来。我觉得应该都还好，没什么困难。是还好，对不对？像我们刚刚看到那个脚步声的东西啊，那个高跟鞋，光找那个高跟鞋要找到适合男生一个 size 的一个尺寸，是不是真的就蛮难的？那当然很难了。其实鞋子很多，大概我都是用我老婆的，因为老婆的脚其实也不小，就我穿起来会比较紧一点的，都是我太太提供给我的，或者说我找我朋友，他有开那个自己在卖鞋子，有瑕疵品他就给我。所以就是靠朋友的友情赞助啊，然后有时候要牺牲老婆的一些高跟鞋哦，因为这个鞋子踩进去，毕竟男生脚还是比较大嘛，可能这个踩完之后，老婆说你怎么把我的鞋子撑坏了，都有可能哦。不过这个师傅啊，说到电影里面哦，如果我们刚刚看到那个脚步声很大声的那种，还比较好配，对不对？或者动作比较慢一些的话，你可能会比较好抓。如果说是一些很快速的、心情不好的那种走路声，或者是他真的在奔跑的那一种要怎么配？一样哦，反正我们就跟着演员的情绪在走，演员的情绪怎么走，我们就跟着怎么去做它。所以你要先看过剧本吗？知道这个人他的这个个性是怎么样，或者说他这个接下来往哪边去发展，这个部分是不是要揣摩好多的东西？这个我们没有，我们就是片子来了之后，我们就是先 spotting， 先看一遍，看一遍之后你就找你应该怎么做，然后隔天要做的时候你就对着画面，看一遍我们就正式就来了，就可以来了。哇，所以说很快速哎，师傅只要把这一部片子全部看过一遍，然后呢主要配的那个部分
直接看就可以直接来配了。对，哇，很快速哦。但是呢，大家会好奇是说，哎，现在的音效很发达啊，还需要用一些什么样的东西吗？可是40年前没有这么简单呢。那时候呢，去找一些东西呀，比较符合的，好，很多东西的配音呢，这个幕后用的工具可能是你没有想过的哦。那么像是师傅呢，甚至还会跑到资源回收厂里面去寻宝。好，到底寻宝出来配的音效又是如何呢？赶快来看一下。老板，这铁环怎么卖？这不是我家枕头吗？哎，这不是我的那个排球吗？这不是我的什么吗？就说实话，当然我们成长到了岁数之后，其实这些东西可能本来也会淘汰嘛。那他就拿去公司，因为做音效要用。好，师傅，我们刚刚看到有这个资源回收厂，而且儿子也出来说了，他可能睡一睡枕头不见了，家里什么东西不见，第一个就要找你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为什么跑到资源回收厂？那里面有什么东西是可以拿来用？又要配什么音效啊？那可以配了很多，像我这边就拿了一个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废五金啊。这个东西来讲的话，叫你们猜，没有人猜得到。嗯。其实这是一个铁卷门上面的弹簧。弹簧。它有2个。是。然后我就把它拿回来，然后自己把它拆开，然后可以做很多很多的东西。嗯，我可以给各位示范一下看看。哇，这好像看起来蛮重的耶。这个弹簧的话，如果说我把它拉开，对，我这样往上面这样轻轻敲一下，敲一下，哎，好科幻的声音哦。对呀，对不对？它就是一个很科幻声，而且这个拉出来的话，你还可以做出一种那种，像你要拉很硬的那个铁门啊，或者是那个。哦，哇，感觉打开里面有尸体。对啊，而且这种拉开的话，我们再拿下来这种话，你还可以做一个像那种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比较科幻一点的东西。哇，你怎么想到这个铁卷门上面这个弹簧也被你看到了？这种东西就是要，其实我们做泥音的就是。本身你就要有一个想象的空间，是，什么东西你都去剪来之后你能试完之后看看能做出什么声音，你觉得，因为我们剪东西就是能够做出声音的东西就是好东西，是，所以不管它是什么，其实都可以拿来用。那刚刚儿子说的不见的这个枕头到底拿去做什么啦？哦，那可以做，一般来讲的话就是摔倒。摔倒，因为普通一般你电影里面要摔的话，下面一定铺的很多都是纸板呐，或者一个垫子，你摔下来不会有声音的，都纸的声音或什么那种声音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拿一个枕头，上面垫块布，然后它摔的时候，我们跟着那个声音砰，这样摔下去。电影里面的主角在摔倒，师傅本身在现实当中也摔倒了，是吗？我们不能摔，我们没有摔，我们就是拿枕头，上面垫块布，然后要拍下去的。拍下去，拍在自己的脚上，这样。对因为枕头在那个上面才会有砰砰的声音啊。总之就是一个地板跟肉体的碰撞声嘛。对，营造出这样子的一个音效，哇，好厉害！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刚刚的弹簧摆在地上，你可能会想说，哎，这个要干什么？捡回家好像觉得说有一点定位哦。刚刚师傅随便拉一下，哎，就是一个机器人的声音出现了，真的很厉害哎。师傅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很多武侠小说当中啊，大家会说刀剑声啊，或者是说人家那个万马奔腾那种声音，那种声音又要怎么配啊？其实马的声音，我们大家都是用2个杯子或者2颗球，比方说我先用我的手再这样，就是一匹马。对啊，一个人只能做1匹马，但你一叠上去变成很多马。所以你就要做好几次这个动作。对。然后录好几次，就真的变万马奔腾。其实你做完之后，就是你每个相差一点点，1格2格，就不会整个都叠得还是像1匹马。你每个差1格，叠起来就变成是千军万马。然后那个刀剑呢，我们就是拿其实水泥刀那种来做，它是自己就可以做吗？还是要跟什么东西打来打去？2个水泥刀对打。所以你要左右开弓，自己跟自己对打。对，完全自己打。武林高手来着耶。对，
那我们打这种东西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不是说光你看到不是看到自己这样打，我们眼睛要看到画面，这样在对打。如果你打不好的话，难免就会打到你自己的手上。是，好像我们画面看到这个是那个叶问嘛，对不对？那么叶问他们两个这样子，而且是4支刀哦，4把刀在那里对打对砍的话，怎么来呈现呢？因为你一个人同时怎么模仿这么多的声音？他2个人对打，他只是两把刀嘛，锵锵，2个手对完之后一定是另外2个手嘛。对。然后如果说没有打到要空音的话，另外拿一根棍子，上面绑根电线，啾啾啾啾。哦，就甩出去啊，空的那种。要打到我挥到空气的那个声音。对，它就是箭挥出去的空的声音，哎。哇，很多美感哎！你看看，我们这个很舒服的躺在沙发上，或是到电影院里面去看这个影片、看个电影哦。没有想到师傅在幕后真的很辛苦哦。好，刚刚师傅也帮我们分享了他到底怎么样配出这么多有趣的音啊。但是呢，另外一个部分要来请教导演了。导演在你眼中哦，这个胡师傅配音的时候呢，还有什么这个拍摄纪录片过程当中啊，有没有让你一些觉得哇，原来可以这样子哎？就像我刚刚听到之后，我也觉得蛮神奇的。那么实际呢，您在拍这个纪录片的时候，有没有一些让你比较印象深刻的？其实进师傅的那间 Foley Studio，看到那么多道具，一定会哇哦，因为你就是觉得好像垃圾堆一样的地方，可是其实每一个东西都是有用的。然后我印象比较深刻是师傅曾经做那个炒菜下油锅爆香的声音，就是直接拿锅子来就好了嘛。但是你还要在那边生火吗？你要真的炒吗？那也就会有油烟。然后师傅是用砂纸，磨东西的砂纸，对，砂纸，然后磨锅子或者是磨地板，只要地板上有一点沙，就听起来就超像的，就很像炒菜声的，哇，油爆的声音，爆香，对，爆香，哇，原来爆香是可以这样子弄出来的，那真的很厉害。还有其他的东西是你看到觉得说，哎，这到底什么东西？有产生疑惑过的吗？那些道具？有一个师傅的那个钟。就是他们以前都做钟声的，锵锵的那种钟声。可是你看到那个东西的时候，大概就像这样子，就是你看到不会知道它是什么，但是你做出配什么，对，做出声音来，可能就会知道了。是好，不过这个听到很多很奇怪的声音，可是呢，这个都是师傅用一些你想象不到的东西去配出来的。其实配音呢，有一些真实的道具，也有一些是想象不到，像是 X 光片啊，我们顶多就是这样拿起来挥，有点像电板的那种感觉嘛。X 光片到底可以配出电影里面哪些声音呢，师傅？其实 X 光片呢，因为其实我也主要是做 X 光片，当挥它还是有那个嘣嘣嘣嘣嘣，另外一种声音。因为早期的时候到医院看医生都一定要有一张 X 光片。对。所以对你要保留，那现在可能是不需要了，因为现在整个都呈现在荧幕上面，所以你看不到了。但是那种东西保留在那边还是很好，万一哪天有人家要拍复古需要拿那种东西出来的时候，你有那个东西，你就不必去临时找，你可能根本就找不到了。对，因为现在根本医生也不会给你这个东西，搞不好医生本人都不会有这个东西，直接就电脑建档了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这个东西还好找哦，有一些是情感的东西，比如说。我也不是演员呐，我怎么看到一个人演哭戏的时候，我还要这个揣摩他正在哭的时候吃饭的声音不一样，或者是他很开心的时候，那个筷子碰撞的声音又不一样，连吃饭，连拿筷子跟碗，他们的撞击声都有情绪在里面，是不是？有啊。怎么揣摩？怎么揣摩就跟我们做 Foley 的人就是完全根据到演员的动作，然后我们去模拟它，然后我们希望能够做的。能够发挥你自己的想象力、创造力，然后就是说，希望能做得更真实，更真实的一些声音，让观众听得好像就是现场演员在做的声音一样。如果他现在是生气的吃饭声的话，会怎么样呈现呢？生气的话，那你扒饭的话，一定是很粗鲁那种，咵咵咵咵，会很沉重那种，唰弄得很不愉快，躁这样子。对啊。那如果他现在是带点淡淡的哀伤？但是呢，他又必须赶快把这个饭吃完，那我们怎么来这个揣摩呢？也是用扒饭啊，慢慢啊，就是这种东西，快的，放慢速度，放慢速度或快速度，你就尽量不要碰到碗了，反正这样子，感觉到他那个嘴巴就这样一直在吃啊，很急那种感觉，然后也有点有气无力那种感觉，对，对不对？因为他心情毕竟不好嘛，对不对？那
边哭边吃饭，这怎么办呢？怎么来学呢？他那个声音感觉好复杂，因为很多内心戏啊，并不是那个碗筷就可以呈现。因为哭的声音那都是演员自己的声音或者配音员的声音。对。那我们完全就不管你要怎么做，你怎么表演，我们就怎么样，根据演员表演，我们就怎么样去呈现它。就配合他，完全看他的动作，然后对模拟出来他当下的那个可能碰到的那个声音是什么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就希望说你能够呈现出来，做出来的声音就跟演员表演的一模一样。哇，真的是哦，这个师傅如果有早一点出道的话，搞不好男主角就是你喽，很厉害哦，连这个演员的心情啊，还有当下的一些这个手势手法，他都可以栩栩如生的。那么接下来要来请教导演了，因为呢，这个很少人会注意到真正幕后配音的这一块嘛。为什么当初你会想说要来拍《拟真》这个纪录片？它所记录的就是一个我们说拟音师，或者是说大家比较熟悉的音效师。好，这个行业呢，在台湾其实为台湾的电影默默付出很多很多。那么在这当中的话呢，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感动，让你想要花3年的时间呢？可能去筹备、去了解这是什么样一个东西，或者是想说要怎么样来把它拍得让大家可以比较清楚了解一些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契机？其实是我自己个人，就是我开始当导演以后呢，我觉得电影声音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但是其实我们比较容易忽略它。那是我自己想做这个功课，就是我想要了解电影声音怎么运用，然后它有哪些层面，然后我在拍摄的时候可以注意哪些事情，可以在后制的时候为我的电影加分。那总之那时候我跟师傅本来就认识啦，那后来又遇到他。就觉得拟音这个题材很适合纪录片，因为它有听有看，然后它还有听觉和视觉之间的落差，对，所以它就很有意思。然后我觉得这部片有点像我跟师傅一起。或是我去探索声音是什么的一个旅程，然后透过师傅的故事这样。那后来你拍完之后，你觉得啦，这个声音这个东西啊，对于一个电影或者对一个作品来讲的话，你有得到一些新的一些这个感受吗？或者是说有一些新的启发吗？我觉得当然有，因为你中间过程要看很多电影。那比如说像 Foley， 就是师傅做这个拟音的工作，之前我们会觉得它就是一个声音，为声音为电影加上这个声音的颜色。但是现在我会理解它为演员表演的一个部分，因为他的脚步声透露的情绪，像您刚刚讲的，或是吃饭的情绪，我们看电影的时候会觉得那些都是演员自己发出来的，它是表演的一个完整性的其中一环，但其实是师傅做的哦，师傅做的，所以其实师傅是演员的一个环节哦，他是看不见的演员，是，所以真的哦，这个看不见的演员居然就在现场，大家赶快多看一下，以后你在听一些这个电影的配音的时候呢，稍微回想一下，哦，原来这个幕后拟音师是非常重要的，但是大家也说了，其实最近几年呢，大家会说，国片好像数量在减少当中，对不对？而且呢，台湾市场规模其实没有这么样的庞大哦。那么现在呢，面对这个中国大陆，他们的影音这个事业或者产业的话，其实发展速度是非常快，崛起也是非常快的。那么在这一块，是不是台湾真的面临到了蛮大的一个窘境呢？这个我跟师傅讨论，就是我觉得我们是电影工作者，就我们是在产业里面，然后我们记录下这样子的现况，但是真的很难做出一个评论或是展望未来的任何想法，因为电影是一个很复杂的东西，它有资金资本，它需要很多人，那它需要市场，它不是纯粹是导演的创作，那也很需要像师傅这样的技术人员，共同把电影完成。是，如果跟国外比，或者是跟中国大陆来比的话，其实台湾的技术跟人才是不是真的不会输人啊？师傅就在这边，对，师傅不一样，是不是国宝啊？国宝级的嘛。后面的一些这个可能说后起之秀啊，或者是一些后辈的话，我们人才的问题现在是有需要担心的吗？还是说没有？其实我们竞争力是蛮强的。我个人的观察啦，我觉得，台湾比较吃亏的一点是片量比较少。片量少，就是你跟假设跟中国大陆比起来，就是没办法，人就那么多，片子就是那么多。那一个技术人才，我觉得职人或匠人，他就是需要透过大量的练习，你要一直练一直练。因为像师傅入行的时候，台湾电影是1年有200多部的，那师傅是在那样子的环境里面一直做电影，一直做电影。
才成就他现在。其实这些对他来讲就像家常便饭一样。对，那我觉得台湾如果片量少的话，这个练习机会就相对少了，这是比较可惜的部分。所以现在可能最大的问题还是片量的问题。我们的之前算是蛮蓬勃发展的啊，所以师傅说啊，那个我看过一遍，我就可以模仿出来了，我就可以把它配得很好了。好，说到了师傅刚刚入行的时候，应该也是什么都不知道嘛，白纸一张嘛，对不对？那么当初呢，连这个电影都要来帮忙播，因为那时候还是这个播带的时候，可不可以稍微跟我们分享一下？因为现在很多人都说啊，什么叫做这个电影胶卷？那什么东西啊？哦，因为早期的电影就是它都是用胶卷的，胶卷的。以前我们学放映的时候，就是一进录音室，第一件事学放映，学放映的时候啊，也没有那么简单。因为放映师用的就是那个放映机呢，都是用那个碳棒卡泵，一般人不知道。后来看碳棒完了之后，后面才是用灯泡的。哦，那所以以前当那个助理的时候，就要很小心很小心，因为碳棒一连在一起的话，那片子就烧掉了。哦，片子会烧掉。对，会烧掉。片子拉这个碳棒两个一分开的时候，那你有时候如果老人就知道，有时候看见哎怎么变黄掉了，变越来越暗越来越暗，因为它连不在一起了，所以它不差一点，它就会有很大的差距，所以都很小心，很小心。连放映学问都这么大。对对对。是，那后来呢？就是磨了5年都在一直放映，对不对？没有，不是磨5年都要放映，就是一来一定要开始学放映。师傅跟你讲，最基本的就是放映。放映完之后，你要到楼下也当录音助理，也上来放电影，是两边要同时跑，同时做，哎。所以在这当中的话，是不是就看了好多的片啊？那么在这个看片啊，或者是说在当这个一开始磨练的那个期间的话，有没有一些学到什么东西是对您后来的这个拟音工作帮助很大的？因为我们当时就是说你在当助理的时候，就是外面有人在拟音。就跟师傅讲，我那个蛮有趣的，我可以进去看吗？哦，你就跑进去看。是，因为拟音东西他没有人会教的，什么东西他们你都自己看人家怎么做，你就跟着学。所以都是你去看片子，然后一个一个自己学的，去揣摩、去模仿它。对，把它学出来的。哇，没有一个师傅领进门呢，完全是自学的哦，这个部分很厉害耶。其实做那行都是一样，进来之后你都要完全要靠自己，完全要靠自己。对，所以就是变成说你在不管是放映，不管是去跟录音师一起工作配合的话，都是从中赶快能学什么就赶快往自己身抓了，对不对？哇，难怪。那么现在呢，整个这个一身好功夫啊。那么听说师傅最近有到日本去啊，之前有一个好像是其他国家的人，听说连那个其他国家的音效师都问你说，到底怎么样模仿什么骨头碎裂的声音，要怎么弄？他真的是伤透了脑筋，要找什么材料，还跑来问你。那么最近师傅也跑去日本哦，去日本跟人家分享一下一些工作的一些心得哦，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呢？这个之前那个骨头声到底怎么来模仿的？骨头声音啊，没有，这是罗马尼亚的一个，他有一个音效师，是，他刚好参加台北电影节，他来台北。所以他也是上网络看到就有音效这一块，所以他就请那个电影公司，然后就找我出来，然后大家互相交流一下，然后跟他讨论，说你那边有什么，他什么东西可以用什么做，我告诉他什么东西可以用什么来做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那很让他痛苦，他说骨头碎裂，我们又不可能拿自己的骨头去敲。没有，因为他们在国外的话，他们都是用那个西洋芹菜，西洋芹菜，他们都是用不是。拔开啊，折断。台湾的话可能都是用，每个用的东西都不一样。所以就是你有稍微跟他分享一下，搞不好下次我们就听到这个骨头声是用西洋芹菜了。不过这次到日本去跟这个日本，因为日本一向就是比较讲究一些职人呐，我做什么东西就要像什么东西，所以他们蛮专精的。跟日本的一些录音师呢，又有一些什么样的心得交流呢？其实在日本反而是导演他们跟那个他们就比较接触比较多，我倒没有，因为我只知道他们对这种职人他们是非常非常尊敬的，是日本人对这个方面非常尊敬，包括他的工作人员带我们到办公室，我们以为去休息，跟导演他们一去那边，他马上就介绍啊，这是音效师，这是导演，他马上就是整个办公室人全部站起来跟你鞠躬，都
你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因为他们针对这个专业的部分真的是很尊敬的，对不对？导演这次去有没有一些这个获得什么样的一个新的冲击吗？或者是说也获得了一些什么样他们的一些经验？这次是去影展啦，就是这部片受邀东京影展。那我觉得日本观众是很认真的、很专注的在看片，所以其实我跟大家一起看片的时候还蛮紧张的，因为没什么反应，对。但是其实事后的映后 Q&A 或是会私底下有观众来跟我和师傅聊天或提问，都还是蛮令人感动的。好，所以你看红到国外去，大家都来这个请教讨教一下，到底这个我们的拟音师哦，他做了什么样的功课啊，才可以变成这样子一身好本领啊？不过师傅最后要追加一个问题了，这样儿子也是同一行的，对不对？他现在也是导演喽。那么这个师傅的儿子叫做胡浩翔哦，也就是刚刚我们这个影片当中看到他枕头不见了，后来他就去拍片了。你对他有一些什么样的期许呢？因为毕竟我们刚刚也说到，台湾的市场可能稍微小一些哦。他有没有一些可能是你觉得往这条路上走可能会走得比较顺遂一些，或者是说可以达到什么样的目标，是您当初自己也想达到的目标呢？没有，因为他跟我走，我走的是技术，他走导演。其实是儿子是很聪明的，因为我们教他只教他做人处事，还是应对的东西。是。他现在他自己有他自己的公司，他做导演，他现在在香港，他拍香港一个摄影师潘恒生的一个纪录片。其实他拍了很多，也很多电影。是，你会给他建议吗？比如说我觉得你这个音效不好啊，配的我来可能会比较好。有一些什么建议给他呢？这我不敢。其实有跟他讲，我就说，如果说你做什么片子的话，你需要什么音效，他早期他自己坐在家里的时候，我都有帮他配。我说你在外面的话，你有什么东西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帮你做。就是你有一些给息，像这个弹簧可能就可以出借给他，对不对？如果你配不出什么声音的话，来找老爸哦。好，这是今天呢我们请来的胡定一师傅，还有我们的这汪婉蓉导演，非常的厉害哦，也让您更加了解到底电影幕后的配音是怎么配出来的。高跟鞋，你觉得这样踩很简单吗？自己回家踩踩看，可能就会知道蛮困难的。好，今天也非常谢谢导演，非常谢谢这个胡师傅来到现场。